奶奶，吃饭了。奶奶，人呢？你早上起来就没看见吗？没有。到处都找了，没有。奶奶会不会是去跳舞去了？这节骨眼儿，她那么好面子的人肯定不会去跳。那也不一定，说不定她一觉醒来，这些什么乱七八糟事儿她全忘了呢。这么的，大农，你在家守着，有什么消息给我们打电话，咱仨出去找。好。行，那我回去拿个手机，马上追上你们啊。进。您是？我是白婉玉的妈妈。今天来是想跟您申请一下，看看可不可以把婉玉调回国呀？啊！奶奶，奶奶！哎，娟姐，你没看到奶奶？奶奶没看见，又找不着了。奶奶丢了，又丢了。哎呦，要不然去街上看看去吧，别着急啊。啊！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找了分头找了，你去那边，我去这边，快啊！哎，您好，您是白婉玉，白老师的爱人吗？您是？啊，我是京大的校长。刚才白老师的妈妈来找过我。啊？什么？奶奶去找校长了？完了完了，现在全完了。那行行行，那我马上过去啊，拜拜。哎，秀儿啊，我说你金叔，你在哪儿呢？我在学校呢，怎么了？啊，是这样。奶奶啊，去你们学校找你们校长去了。应该现在还没走远。你要是在学校呢，你就帮忙找一下啊。我现在就奔学校去。好，你别着急啊，马上去找。好，好，好，好。哎，奶奶，拍照片。您是拍艺术照还是拍证件照？我要拍遗照。您不是跟我开玩笑吧？我不是跟你开玩笑，你把我拍得漂亮点。哎呦，奶奶，像您这么前卫的老人呢，还真不多。您放心，保证给您拍得美美的。那就拜托你了。
小明，没有。哎呦，这可怎么办呢？哎，咱们去看看宝跟圆那边情况怎么样？去那里看看。啊，来来，坐实，来来，哎，来看镜头，来奶奶来。哎，头往这边来一下，来坐直，来看好。奶奶会不会去找丁爷爷啊？对，我给那个丁一丁打个电话。啊啊，我给妈打个电话。哎，对对对对，都联系联系。哎呀，去哪儿了？真是，这没人接呀，这个。妈也没接电话，估计在上班呢。我去找妈。啊，随时电话联系。哎，咱们去那边找。喂，秀，奶奶找到了吗？这是谁家的老太太呀？被车撞了。哎，那不是，奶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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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是司机啊？你怎么开的车呀？啊？奶奶。开到便道上了，你这不是等着出事儿呢？你说，爸，你爸什么爸？你这些给人说清楚，你不是呢？你不是奶奶，哪谁家奶奶你也不能撞啊！你是不是？你别愣，你看我干嘛？你赶紧打120报警啊！报！打过了，122打了吗？哎呦，你赶紧的吧，你这是出事儿了，你知道不知道？你哎呦，喂，照相馆。你好，赵彪，谢谢。奶奶是做了最后的准备了。我们现在怎么办？你知道我奶奶去哪儿了吗？不知道，她就让我给你们打个电话。爸，
怎么办？报警。咱们不能干等着，得接着出去找啊！那咱们再去找找。快走吧！哎呦，北野，北野，小白，你来！哎呦呦呦，奶奶，快扶进屋里去！快过来，快，快！给百仓打个电话，告诉他老太太回来了。哎，好嘞，好嘞！快快快快！休息啊，好好的睡上一觉，就什么事儿都没了。嗯，你们都出去吧，让我闺女陪着我就行。好，我陪着你。真的，真的。我妈她回来了，一定在屋里睡着了。谢天谢地啊！太好了，我去看看。先别进去了，慧莲已经进去陪她了。现在让她好好睡一觉是更重要的。也是。丁老，我妈回来说什么没有？一看就受了很大刺激，一句话没说就晕倒了。奶奶连遗像都拍了，是做了多大的决心呢？挺好。你看，我妈这全知道了，我们该怎么办呢？该来的挡不住。既然她自己能够回来，就有回来的理由。放心，慢慢等。我相信老太太一定会理解你们一家人的用心良苦。奶奶都已经回来了，别担心了。我能不担心吗？奶奶现在什么事儿都知道了，我真的很害怕，她这一觉睡过去之后，就再也醒不过来了。说不定她一觉醒来，什么都不记得了呢。不是每次都能那么好运的。奶奶既然能够自己回来，说明她舍不得我们。别哭了，有你在真好。姐妹同心，其利断金。加油！爷爷，都这么晚了，您还是早点睡吧。睡不着啊。惦记那个梅小姐呢。爷爷，您靠着，我给您按按。好。我给你煮了一碗面，来，你坐这儿吃吧。你回来干什么？咱们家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我知道了能不回来呀？
咱俩现在已经不是一家人了，你走吧。我不走。我不需要你同情，我让你走，你现在就走。我不是要同情你，你要一定撵我的话，那就等老太太好一点，我自己会走的。你何苦呢？你何苦啊？你怎么这么傻呀？你为什么这么傻？我傻，我傻，我是全世界最傻的人。我干的最傻的事就是离开你，离开这个家。妈，您在天有灵，一定要保佑奶奶。看见您了，这看着呢。我没死吗？没有，您活得好好的呢，没事。不行，你瞧瞧瞧瞧，啊啊！还热乎呢，热乎热乎。我做噩梦了，我还以为我已经死了呢。没有，您这活得好好的。是的。没死是吧？没有。奶奶，您知道您这一觉睡了多久吗？哎呦，怪不得我觉得肚子咕噜咕噜响，我饿了，让慧莲给我做点吃的吧。这干嘛呀？下点面条啊！啊，对对对，下碗面是吧？行。哎，握个鸡蛋。我记得。好嘞，搁点菜，成嘞。都有，好嘞，都有。太甜了，放心吧，马上来，奶奶。奶奶醒了，奶奶醒了，奶奶醒了，阿姨。醒了。啊，奶奶醒来就跟没事人似的。哎呦喂，估计是又断片了。啊，又断片了？不会吧？我确定以及肯定，昨天那一夜已经从奶奶的记忆中彻底删除了。哎呀，谢天谢地，终于又过了一关。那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办呀？能怎么办呀？接着演呗。可演得演到什么时候啊？奶奶早晚得知道。走一步看一步吧。你现在说那么多也没用。我一会儿去趟店里，你们在家守着。如果还有人来的话，直接往店里打吧。啊，别让他跟奶奶那闹。那我跟你一起去店里。也行。你先去煮碗面啊，我吵着要吃呢。握个蛋，然后加点蔬菜。啊，行。其实我也不想走，只是家里出了点事儿，必须得回去。那我说句话，你别不爱听啊。说。你
你俩都离婚了，你干嘛非得回去啊？你不自己往火坑里跳吗？其实我的情况，你大概其也了解。我可能是在那个家待的时间太久了，就觉得那个已经是自己的家了。老太太也离不开我，孩子也需要我，所以……哎，行吧，反正你都这么说了，强留也留不住你。那你这么着，以后你想回来的话，这个店随时为你敞开大门，随时欢迎你。谢谢，那我走了。行。谢谢你这么长时间对我的照顾。哎，说什么呢？我走了。哎。哎呀，表白晚了，知道不知道？你要把镯子卖了，这可是你的嫁妆啊！嫁妆，我想嫁的人在哪儿我都不知道了。唉，起死回生都靠他了。走吧，秀，清源，这玉镯是奶奶的念想，我们还是别卖了，我们去找工作吧。找工作？那你不上学了？学什么时候都可以上，可是债不等人啊。可是，咱们要找一个什么样的工作，才能挣那么大一笔钱啊？除非把咱俩卖了。行了，秀，有你这句话就够了，走吧。哎。你俩干啥去啊？我陪金元出去一趟。我陪你俩一块儿去吧。不用了，你在家守着吧，我陪他就行了。走吧。先帮我接一下吧。哎，啊，好，你稍等啊。你手怎么了？稍微烫一下，打呼吸。嗯，来吧。哎，金总，是我。牛总，你这是两个姑娘在我这儿喝茶，你要不要来啊？啊，牛总，别冲动啊，咱有话好好说。我是想跟你好好说呀，可是你一点诚意都没有。我在社会上混这么多年了，头一回叫这个小丫头给捉了眼，我这回要跟她好好的聊聊。哼，啊，牛总，你是大老板啊，千万别跟两个小丫头片子计较，是吧？我觉得这里头肯定有误会。误会？嘿，既然是个误会，我们就要好好坐下来解释清楚，是不是？你放心，你这两个姑娘在我这儿很安全，我会叫我这几个小兄弟好好照顾你这两个大小姐的。刘总，你千万别为难两个孩子，你有什么条件你跟我说啊。我有个条件啊。还钱。给我还钱。牛总，实话跟你说，我现在真的拿不出这么多钱来。你看这样行不行？我现在带着房本去你那儿，给你写张欠条啊。万一这个钱追不回来的话，这套房子就归你了。看来你还是有点诚意的啊。行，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啊。你别给我耍花样，你不仁。别怪我不义。
行，我明白，我肯定不报警。您告诉我您在哪儿，我现在就去。你往机场开，等会儿我给你发个位置。行，我等您信儿。他们的话不能信，要不咱们报警吧？先别，先别，他们就是要钱。这样，我先去，你等我信儿。万一天黑之前我不回来，你就报警。我跟你一起去吧。不用。等我信儿。俩人到底有没有脑子？这不是往枪口上撞吗？那他们现在在哪呢？你爸去找他们了。我这不是担心，万一出点事怎么办呀？我给金叔打个电话。哎，你们放心吧。他们只是要钱，不会伤人的。我肯定把人带回来，啊！你们就别往这折腾了。行，知道了。哎，怎么说的？金叔叔让我们别急，一定没事儿。能不急吗？阿姨，我能找到他们。奶奶的防走失项链在静媛身上。太好了，咱赶紧走吧。啊，那你俩去吧。啊，行行行，走走走。叔叔注意点啊。好。阿姨。那你们俩急匆匆干什么去啊？爷爷，我们有点急事啊。对了，爷，一婷来了吗？在外面停车呢。好，哎，你们走了。你们俩小心点，注意安全啊。慧莲，怎么了？这慌慌张张的。丁郎，家里出事儿了。啊？金半堂，你来的挺快呀！刘总，我求你了，跟两个孩子没有关系，你只要把他们放了，我怎么我都行。我告诉你啊，我是要钱不要命。你再宽限我2天行吗？我现在真的是拿不出钱呢。手机关机了，不会真出什么事儿了吧？前面路口有拐，那个。车，别动，在里边，报警。喂，110吗？在干什么？这什么呀？我知道你是裁缝。你拿着剪刀是我到我这儿来裁衣服来了吗？刘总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我不该带剪刀来，真的错了。你别伤害他们俩啊！别伤害他们俩，你说什么我都敢，好不好？来人，拿纸和笔，给上面写上，欠条，3日之内必须还清，行不行？我写。
哎呦，这欠条是写好，可我这心里边还是难受啊，怎么弥补一下我这心里的创伤？哎，去，把欠条举起来，举得高高的。兄弟就是金总啊，他今天有这个下场。拍仔细点儿。清楚点儿。终于回来了，你们！没事，小心，怎么回事啊？都成这样了！阿姨，你差点就见不到我们了。啊？我们被那个女巫总绑架了。真被绑架了？老太太呢？睡了。那个，都听我的。各回各路，啊！今天发生的事儿，在老太太面前一个字儿都不能提，听没有？散了。你们都没事吧？没事。快回去吧。行。回去。爷爷，今天白天那场面，你可不知道，那叫一个险恶呀！幸亏我们及时赶到，幸亏我的聪明才智，啪的一下把那电闸一关，歘，我们就冲进去杀他们一个措手不及。哎，停！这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你们怎么能不报警呢？我们报了呀，多亏警察叔叔赶到的及时，才把那帮臭流氓给抓住了。哎，我跟你说，以后再碰到这种事儿，一定要第一时间就打电话报警，别在那瞎逞能，你记住没有？爷爷，您是不知道，当时金叔为了保护金儿跟郝锦绣，那都豁出去了，那腰都快折了。明天您还是去给金叔看看吧。好，我明天一早就赶过去给他看看。哎呦，哎呦，哪儿都疼。哎呦。跟散了架似的。哎，今天这事儿，你干嘛跟几个孩子说呀？哎呦，这不是着急吗？我担心你。你可不知道，今天这帮人跟一群疯狗一样，什么丧心病狂的事都干得出来。不过话说回来，你幸亏他们去了，要不然我能不能活着出来还是一回事儿。你还别说，这几个小伙子有点意思，特冷静，该报警的报警，该往上冲的往上冲，而且还咱家宝。你别看平时文文弱弱的，这关键时刻一点都不慌，真给我长脸。可别给我讲了，
我现在想起来就后怕，这真是没出事儿啊，谢天谢地了。万一出点什么事儿，你说我怎么跟老太太交代？我负担得起吗？我也怕呀。你说这刚是一个牛总，这横不楞的再蹦出个什么杨总、马总之类的，这怎么弄啊？不行，我到时候还得找秦岚去。你找谁去？就你现在这腰，你最应该找的是医生。我告诉你啊，丁老说了，明天过来给你看看。啊？怕什么？哎呦！行了，我没什么事儿，你们先回去吧。大农哥，今天真的谢谢你啊！要不是你及时赶到，那我可能就毁容了。要是毁了容，那这辈子就完了。你应该谢的呀，真不是我。你应该好好谢谢金叔。我今儿才知道，原来我在我爸心里这么重要。嗯。金叔为了咱们，都给人下跪了。我们也应该为这个家做点什么。月儿，嗯，要不我们去找工作吧？找工作？但你不上学了？学什么时候都可以上，可是这债务的人啊，我明天就去学校申请休学。不行，秀儿，你不能不上学啊！我也不同意，那么大一笔钱，不是说咱们仨随便打打零工就能赚得上的。我觉得京大是那么多人的梦想，你还不如现在先好好上学。起跑点是开不成了，金叔的腰又扭伤了，家里这么多人吃饭，生活费是一笔不小的开销啊。哎呀，行了，秀，你就安心读书，我现在当陪练很赚钱的。大农哥，陪练不就是肉垫吗？那怎么了？我扛打呀。行了行了，你俩别瞎想了，赶快回去休息吧啊。去吧去去，快去吧啊。那你早点休息啊！别瞎想了啊！你们两个怎么样啊？没事儿，我都快吓死了，现在想想都后怕了。阿姨知道你们经历了很可怕的事情，怎么样啊？别的地方伤到没有？没有，没有。妈，今天金叔为了我们，都给人下跪了。啊？妈，金叔没和您说吗？我爸那么要面子人，这种事儿能跟阿姨说吗？阿姨，您就当不知道这件事儿行吗？千万别在我爸面前提起这件事儿了。我保证。哎呀，刚才你爸跟我讲了过程了，说你们几个呀遇事儿不乱，很机智，很勇敢。不过我得提醒你们几个啊，现在是非常时期，特别是你们俩别到处乱跑，要保证自己的安全，听见没有？嗯嗯，知道了。妈，我们还有那么多债要还呢，以后钱的事你就别担心了，天塌下来有我扛着呢。不过，你这小毛丫头肩膀能扛多少事儿啊？这些事情你们都不要想，嗯。月儿，你呢就负责好好的看着店。嗯。秀儿，你就给我负责回学校好好读书，听见没有？行了，你们两个。今天也累了，赶紧休息吧。嗯，晚安，阿姨。嗯，晚安。别聊天了，赶紧睡啊。嗯。小丁来了，奶奶好。哎，奶奶啊，小白爷爷正给我爸运气疗伤呢。哎呦，那我去看看。哎，您就别去了，我这小心脏都受不了，您就更受不了了。
走，咱回屋休息，休息等着啊。啊，奶奶。啊，你们别说话。你等我，跟我出去一趟。别别别！干嘛呀？抓骗子去啊！抓骗子，我也去。嘘，小点声，别让奶奶听到了。去哪儿抓骗子？我找到秦岚的车了。你在哪儿找到的？一个网友提供的线索，从照片我可以确认就是秦岚开的那辆车。那咱们就这么贸然去，不怕打草惊蛇？要不还是报警吧。我不确定消息的准确性啊，我得亲眼所见才能知道。你要是怕危险的话，不行，我俩去。我怕什么呀？咱们可是一块出生共死的。走，走，走。你们去哪儿啊？抓骗子。嘘。抓骗子？什么骗子啊？我也一起去。金宝发现秦岚的车了，我们去确认一下。你一个女孩就别去了，我们仨够了啊。那好吧，你们一定要小心啊！如果发现真是他，第一时间报警。放心吧。那你千万别告诉我爷爷，一会儿就让他自己打车回去吧。嗯。